叫做刘若英，你们知道吧？他几年以前来问我，大哥大哥，你上台紧不紧张？他说我好紧张，紧张的要命啊。他说你有什么办法教教我？我说我没什么办法，可是我有一种心态可以跟你分享，就是说演唱会台下的这些都是喜欢你爱你的人。就是你就是在台上努力的唱，有时候一两个字忘词儿了，那也没什么关系，是吧？有关系吗？没有吧，是吧？这歌有人会唱吗？总是平白无故的难过起来，然而大伙儿都在，演出就要精彩。怎么好意思一个人走开？不是没有想过随便再谈起个恋爱，一天又过一天，连七十岁就要来了，往后的日子不必对谁交代，那就一起来唱吧。寂寞难耐，寂寞难耐，爱情是最辛苦的等待，爱情是最遥远的未来。时光不再，时光不再，只有自己为自己喝彩，只有自己为自己悲哀。刚才我唱那个几年以前还是唱那个什么六十岁刚过去啊，眼看这个七十岁已经来啊。这个今天就是老李传这个机会跟大家碰个面啊，这没关系，反正我们就是靠歌结缘啊。这个听小李的歌听这么些年，今天是第一次参加李宗盛，见到李宗盛本人的请举手。满场的不靠谱的啊，我已经入行几十年了，你们今天才来是吧？不够意思，不过终于来了，好是吧？今天就是这个跟大家顺一下李宗盛是怎么混进这个行业的啊，怎么走到今天的啊。那就是把我写的歌，有的是我的词曲，有的是我的词啊，跟大家唱一唱。那大家呢也把心里面李宗盛的歌会唱的也跟我唱，好吧？你们还真会唱啊，必须的是吧？今天老李那个来跟大家唱一晚上这卡拉 OK 是吧？百万制作大乐队是吧？后边哥们儿可是我的原班人马乐队，真的。有一个歌星叫做刘若英，你们知道吧？他演唱会你们也看了吧？他几年以前来问我，大哥大哥，你上台紧不紧张？他说我好紧张，紧张的要命啊。他说你有什么办法教教我？我说我没什么办法，可是我有一种心态可以跟你分享，就是说演唱会台下的这些
都是喜欢你爱你的人啊，就是你就是在台上努力的唱，有时候一两个字忘词儿了，那也没什么关系，是吧？有关系吗？没有吧，是吧？华健也这样讲啊，是吧？让我随你去，让我随你去，我愿陪在你的身边，为你挡风遮雨。让我随你去，让我随你去，我愿陪在你的身旁，等你回心转意。我想我是真的爱你，你我皆凡人，生在人世间，终是奔波苦，一刻不得闲。既然不是仙，难免有杂念，把道义就放两旁，把利速摆中间。多少男子汉一路为红颜，多少同林鸟已成了分子。